我想趁着假期休息，把姥姥家的旧阳台改造成迷你洗衣房。先是断舍离，阳台上积满了姥姥舍不得丢的杂物，有用的分类，没用的丢掉。我说这阳台有股酸味，我要快要熏晕了。这放都有1年了，那个只有1只的袜子。柜子下面更是一个灾难，光垃圾都收拾出来了2大箱。下这些扔掉它，全部扔了，我再给大家新的。好。角落打算安装洗衣机，但原本的阳台不具备上下水，所以还得从屋里走个管道出来。3下5除2，洗衣机上下水的问题就解决了。装上新的灯具，阳台整体亮堂了一些。因为阳台自带的是瓷砖地面，担心姥姥平时来这边洗衣服打滑，就想着给它加铺一层防滑地垫，平时就算地上有水也不会滑倒。这面墙打算做个洗衣区，先用磨响龙骨做个框架出来。先把几根立柱固定起来，再固定横向的杆，就会方便一些。现在这个框架整好了，然后安装上板子，用来嵌入洗衣机。最后把柜门也安上。定制的窗台板遮盖一下破旧不堪的窗台。阳台安装一个窗帘，增加隐秘性，而且也没那么晒了。由于姥姥的阳台面积比较小，一晒衣服就更拥挤了，所以直接舍弃晾衣架，安装一套洗烘套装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只需要不到1平方的占地面积，洗衣晾晒全搞定，非常适合姥姥的小户型阳台。整块触控大屏，操作方便简洁，老年人也能轻松使用。这里插播一个知识点：洗烘套装看到这种国际羊毛局洗烘双绿标认证的，就可以闭眼入，因为石头是2个烘干系统同时干活，比普通热泵温度更低，烘干速度也更快。午睡前放衣服进去，不会吵到姥姥休息。趁姥姥休息的时候，打算给姥姥装个折叠式叠衣板，洗好的衣服拿出来，可以直接在这里整理，不用时就随手收纳起来。一觉醒来，衣服也干得透透的。姥姥每次换洗好几个房间的4件套都能一起洗干净。做饭的油烟味也可以用离子去味，不到多久就能恢复清新，加上除皱除菌，相当于把干洗店搬回家了。要知道，姥姥这个阳台之前堆放了很多鞋子，所以窗台下面的位置给它安装一排开放式收纳架，用来放鞋子。放进去可以说是严丝合缝的，还有切了几块板子放上去，吃个饭再继续干。用姥姥脚4一的，解决了阳台堆积物品的杂乱问题。现在阳台相比之前整洁了很多，没有什么花里胡哨的功能，主要就是实用。虽然改造没那么完美，但也是我想为姥姥做的一件小事。当然是别个衣裳那么上多带劲，这就换鞋不也方便？这种鞋架可带劲。热了，阳光过不来。你可以搁地上放着，你要晒东西，晒晒你的打算。不要你钱，弄啥？哎呀，没多少钱呀，我真不要。你出出门吃饭的钱，吃饭钱我不管拿一张，辛苦费。